长亲自授旗，台中消防救灾上又有新生力军加入。一二三，救！拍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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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短裤加上深蓝 T， 一身海龙部队的标准装扮，他们都是海龙救生义消分队的成员。台上竟然是相当专精，不只具备5000公尺的长泳能力，还拥有救生潜水的证照。实际的专心训练，像是操舟、还有翻舟、覆舟、游泳、救生、潜水，的这些训练，我们希望说，在这个环境之下，能够替我们大台中地区有一个水上安全的保障。同样是退役服务，37特搜义消分队是由国军特种部队退役人员组成，主要是分成陆海空三个小队，包含河川搜救、攀岩、野外救生、飞行伞都是成员们的强项。陆军神龙小组，还有高空排、梁山特勤队、突击兵，以及海龙部队，还有我们潜龙部队所组成的。台中辖区有山有海，仰赖几消兄弟救援上整理吃紧，所以消防局决定要借重退役军人的专长来增加消防的救灾能力。而市长林佳龙也表示，整合资源有利台中，是台中市民的一大福音。未来啊，台中市的台风啊季节即将到来，那我们用民间的力量，用本身能量的充实来面对啊不特定的一个灾害的挑战，包括核灾或者是公安的事件，都是在考验的每一个政府的治理能力。两大义消分队的成立，消防局独虎添翼，而在内部的提升上，消防局推动3个月的消防救助技能训练，这一天进行成果验收。现今消防用于狭小空间的行进救援，各种的绳索下降演练都难不倒这群新秀，浓烟救援的模拟上也都顺利通关。这个学员经过3个月很这个严厉的很密集的培训，已经具备了更好的这一个灾害防救的能力，所以今天颁发这一个结业的证书是一种肯定。警义消分别都有精英加注，阵容坚强，消防局的整体表现大要进，相信在他们的保护伞下，台中市民的安全不再忧心，也更有保障。记者林佳桦台中采访报道。